立考李文卓吕别国立公园是由三个景色丰富的地区所构成的日本最北端的国立公园。立考岛是一座距北海道西北部海岸约20公里，由立考山构成，沉浸圆形的火山岛。在立考山山梨分布着许多湖泊、沼泽及湿原，自然资源非常丰富。至立考山山顶的路程大约需要5小时，可享受以大海为背景、景色壮观的登山乐趣。最後の急ピッチ、あともうちょっとですね。さあ、到着です。山頂ですね。山頂です。間違いなく山頂です。お疲れ様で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お疲れ様でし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たくさん泊まって。着いたー。耸立于海上的独峰立考山，被称为立考富士的这座秀美而险峻的山峰，是立考李文卓吕别国立公园的象征。在立考岛除了登山之外，还可以尝试多种户外运动。穿过与海岸相连的岩礁，等待着您的是一片意想不到的景色。与立考岛相邻的李文岛是一座东西长约5公里、南北长约20公里、呈细长形的岛屿。在平缓的丘陵台地上，自春季到夏季，许多高山植物竞相绽放，将李文岛装扮得艳丽无比，因此该岛也被称为花之福岛。高山植物的种类大约有300多种，在此您还可以观赏到许多李文岛独有的固有物种，这也是该岛的一大魅力。在罕无人迹的李文岛西侧，是绵延不断的峭壁与奇岩构成的海岸风光，呈现出一片原始的大自然景色。如果海上风平浪静的话，您不妨尝试看看划独木舟的乐趣，一边感受着拂面的清风，一边在孤蓝清澈的海面上滑行，相信一定会为您带来最佳的体验。位于北海道北部日本海沿岸的卓吕别湿原，面积约为6700公顷，除了拥有日本国内数一数二的规模，也是以日本最大的高层湿原而闻名。告知人们初夏来临的虾夷萱草大群落，步行在设于卓吕别湿原中心的木道，您可以观赏到360度的全景景色，并且欣赏到四季各异的各种美丽花朵。この江戸観草は一日花と言われていまして、一日咲くとまた違うところ。感受着清风，沿着笔直的海岸线道路奔驰前行的骑脚踏车漫游，也很受欢迎。每年春季与秋季，会有包括豆雁在内的许多候鸟飞到卓吕别湿原栖息。
此外还确认到丹顶雀在此繁殖，并于2005年被登陆于拉姆萨尔湿地公约。立考李文卓旅别国立公园，相信您在此一定会邂逅到辽阔且充满各种风情的大自然。